苗栗县长徐耀昌昨昏针对昆武的演卖场开发案，县政府败诉这个结果，宣布讲县政府袂去上诉。严格针对宣判迄一天，演卖场外口有乡亲和不明人士拍甲闹火闹地，反昆武自救会有参立委开记者会，批评苗栗县的警察局执法有问题。被那个辣椒水喷到的结果呢，就是整身呢都是一直沸腾，像热开水烫到一样。罗先生想起7月2日反昆武自救会甲昆武乌沙人发生冲突的时，也是真惊吓，伊家己嘛因为安尼受伤。反昆武自救会参立委陈昭华27日台北开记者会，即期警方伫发生冲突的时阵无保护村民，冒发者即期苗栗县警察局的执法有问题。从一开始大车进来到台一线上的时候，警方的盾牌始终都是对着村民。上一次的冲突的时候，冲突之前，警察一一的叫黑衣人把身份证拿出来，一一的列册。这一次完全没有上一次的那种做法。黑衣人从外围进来，我们都有去盘查，这个我们的政策是没有变，确实是他们从后山进来。这个我们没有掌握到，这是我们的疏失。苗栗县警察局坦白对部分乌沙人的情报掌握是有闹交气，但是强调因保持行政中立，乌多参与冲突的部分嘛，当咧调查当中，因素因为当咧调查，并无详细说明。另外，台中高等行政法院第2日宣判，苗栗县政府应该命令昆武停止开发。苗栗县长徐耀昌2日宣布，袂阁上诉到最高行政法院。希望在县府决定不再上诉之后，过去的纷扰、不安、指责，甚至于不理性的谩骂，可以到此就落幕。徐耀昌表示尊重法院的独立宣判，嘛强调县政府的行政流程拢有按照法律规范的进行。记者郭本淡报道，综合报道。